嗨，大家好！今天要向朋友们宣布一个非常重要的消息，我将回国1个月。说实话，做这个决定非常的突然。1个月以前，我接到了一个非常不好的消息，我的奶奶她突发了脑梗。好在她被及时送到了医院，被抢救过来了。过了没多久，她就可以吃饭说话。我原本以为她已经度过了危险期，他的健康状况会越来越好，但是没想到在中秋节那天晚上，他和家人吃了饭之后又突发了脑淤血。现在呢，他还处在昏迷当中，所以已经昏迷了有2个多星期了。所以我最终决定一定要回中国去看他。我不知道你和你的外公外婆或者奶奶爷爷的关系怎么样。但是我是从小被奶奶爷爷带大的。我来解释一下这个被奶奶爷爷带大是什么意思呢？并不是说我每个暑期去奶奶爷爷家待上一段时间，周六周日去奶奶爷爷家吃饭，不是这样的，是我从小就是在奶奶爷爷家吃饭，在奶奶爷爷家，我从小在奶奶爷爷家吃饭，在奶奶爷爷家睡觉，他们从某种意义上才是我真正的父母。你可能会觉得，那我父母干嘛去了呢？人生真的很复杂，一方面他们工作非常繁忙，我的父亲是在铁路上工作的，他在火车上。如果你看过我们之前的中文课，你应该知道，他是一名火车上的厨师，所以他每4天就要去进行一个很长的旅行。我的母亲呢，她也是铁路工人，由于我父母早期他们的婚姻不是特别幸福，所以就离婚了。离婚之后又复婚了，最后还是离婚了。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吧，在我的童年经历里面，我的家庭生活和我父母原生家庭的家庭生活，说实话不是特别的圆满，不是特别的幸福。但是好在，有奶奶爷爷，还有我的姑姑他们花了大量的时间照顾我，给予了我很多很多的关爱，所以我才能站在这里跟大家讲中文课。你可以看到我身后的行李箱我正在收拾行李。说实话，我不是特别确定我就一定能够回到中国。回国的流程是非常非常复杂的，复杂到什么程度呢？就是每一步我都要特别小心，如果有任何一步出现了问题，我可能就回不去了。我今天下午打算去做核酸检测，我的出发时间是10月6日，所以在核酸检测之前，我还要做好预约。在我回国之前，我要做2次核酸检测，而且必须是在48小时以内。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的航班是10月6号的下午1点钟，我必须在4号，也就是今天下午的1点钟以后做第1次核酸，这样是48小时以内，对吗？第2次核酸必须是第1次核酸的24小时以后，它们间隔必须超过24小时。如果今天我的核酸是2点钟做的，那么明天的核酸必须要在2点钟以后。大家能计算过来这个时间差吗？那第2次核酸呢，必须是在起飞前的24小时以内。所以光计算这个核酸的时间，其实我们就花了相当长的时间。说实话，我的数学不是很好，所以我非常小心的计算，就怕自己算错了，延误了这次行程。其实在预定核酸的过程中也遇到了很多困难。首先，驻法大使馆要求我们必须选择法国健康部这个网站上公布的核酸机构，我不能够选择任何药店，所以它是有严格的限制的。第二，我去网站上预定的时候，有些核酸机构明确告诉你，我们不提供以旅行为目的的核酸检测。这也就是说，如果我是因为要旅行，要回中国做核酸，他们是不提供任何的核酸报告的。所以作为一个
迫切想要回家的人，我被政策夹在了最中间，左右为难。那最后我们还是在网上做了预定，就要看今天下午，第一，他们是否接受我的核酸申请；第二，我的核酸是阴性还是阳性。我再跟大家吐槽一下机票吧。可能很多朋友知道，现在回中国或者去其他国家的机票都非常贵，确实非常非常贵。我其实尝试过预定，就是回国可以转机的航班，有转机1次的，甚至还有转机2次的，价格能够相对便宜一些。但是如果我在第三国家转机，我来给你一个例子好不好？比如我从法国出发，我在芬兰赫尔辛基机场转机，然后再回中国，那么我在赫尔辛基还要进行48小时的2次核酸检测。如果从巴黎飞往赫尔辛基的航班上有阳性病例，那么我就会被列为密切接触者。作为密切接触者，我就要接受14天的，那叫什么？是 quarantine 中文怎么说呢？ quarantine 14天的隔离。对，14天的隔离。如果我被列为密接，那么我就要接受14天的隔离。我怎么在芬兰隔离呢？肯定要坐着飞机再返回到巴黎，所以用转机的办法回国风险实在是太大了。最后我选择了直飞，从巴黎出发，直飞到达广州。到达广州之后还没有完，根据当地的隔离政策，我首先要在广州完成7天的隔离。按照目前的规定，完成7天的隔离之后呢，如果我的核酸检测是阴性，那么我就可以乘坐火车返回到我的家乡陕西。但是还没有完，到了陕西之后呢，可能还会要进行3到4天，还是3加4天，我记不清楚了啊。3加4天或者3到4天的一个医学观察，我可以待在家里面，在家里隔离，但是每天会有工作人员来检查我的健康状况，来给我做核酸检测。所以回家的路真的是非常非常的艰难。其实在这个过程当中，我在网上不停地寻找信息，2022年回国的流程是什么，应该注意哪些，但是我发现网上的信息非常混乱，有很多信息是2021年的或者2020年的，去年还有前年的隔离政策和今年是完全不同的。所以信息不明确的情况下，我真的不知道到底现在的规定是什么样的呢？那就看接下来的结果了。如果我顺利回国，我会把所有的回国的流程分享给大家，希望能够帮助到不管是外国的朋友还是中国的朋友。说实话，做这次回国的决定还是蛮困难的，不光是在路上要投入大量的时间和费用。我大概和大家计算一下这个费用。我的去程从法国出发到广州的机票大概是不到2万人民币，从广州回到法国差不多是4000人民币，我们就算2万4千元好吗？那隔离的费用呢，每天差不多一个基本的价格是300块钱每天，如果我隔离7天就要支付2100元，每天还要支付差不多70块钱的核酸费用，这样也就是2100块钱，再加上210元是2310元，对吗？这还不包括如果我要叫外卖的话，比如说我每天要叫外卖，说实话到了广州，我当然想吃得好一点，对自己好一点。我已经4年没回中国了，所以我会尽可能的让自己吃好一点，休息好一点。那我们就算每天100块钱，7天是700块钱，刚才的2310加上700就是3010。算完这个，我觉得我数学还挺好的。那加上之前的费用，加上在广州隔离的费用，还没有算从广州回到陕西的动车车票是差不多1000块钱。所以说实话，最起码我要准备3万块钱人民币才能够回到家。那还有一个对我来说非常困难的事情，那就是要让2个孩子在家在没有我的情况下待1个月的时间。
这是他们两个出生以来，长这么大以来，我第一次这么长时间离开他们，这么长时间不能够在他们身边。哎呀，我不能再说了，我再说我又要哭了。说一些理智的吧。怎么讲？其实，我一直就是每次从中国离开的时候，我能够感觉到，就是他们每一次都认为这是最后一次。对，我在离开的时候还很乐观，我认为我是一个很理智的人，我就不停地告诉自己，没有关系，还有下一次，还有下一次，反正我每年都会回去，我不相信就是时间过得会这么快。但是，哎呀，对不起了，真的非常抱歉。但是由于疫情的原因，所以一隔就是4年。说实话，我已经非常非常幸运了，因为我是属于每年都会回国的人。当时机票还不是特别贵，我也特别希望我的孩子能够多接触和他们就是他们血液里的文化。我可能跟大家分享过，我的孩子是一半中国人，25%的越南血统，因为爸爸是一半越南一半法国，所以他们的身体里也流淌着25%的法国血液。对我来说，这3个文化没有哪个好，哪个坏，他们都是一样的，因为他们是流淌在我孩子血液当中的文化的基因。对我来说，都是我有待学习，和我的孩子要一起去探索，一起去分享的人生旅程。所以以前的时候呢，每年都会带他们回国，但是由于疫情的原因，我们就4年没有回去。对孩子来说是一个巨大的损失，因为他们小孩子长得很快嘛。但是不管怎么样，他们还年轻，以后还有大把的机会。但是对我的奶奶爷爷来说，他们有4年的时间不能见到我。尤其是我的奶奶，她就是每次打电话都会说你什么时候回来？因为老年人的就是老年人的怎么说，他们的记忆力有些退化，所以同一句话会反复说，他每说一次都像在扎我的心。我好像刚给他解释完，我没有办法回去，由于疫情，由于孩子，由于机票太贵了，所以他就一直这样重复了大概有2-3年的时间，直到他现在彻底昏迷了，什么也说不了。所以对我来说，这是一个我必须，哎呀，这一期视频就剩下哭了，对不起。所以我必须要履行一个我没有完成的承诺。对，我必须要完成一个我没有履行的、没有兑现的承诺。我告诉他，如果疫情好一点了，我就会回去。那我们理性一点，我知道这件事情并不只发生在我一个人身上，我们每个人都要和自己最亲近的人道别，这是非常非常困难的事情。哎呀，真的是拍不下去了。但是我必须把话说完，因为有一些很重要的话要和大家分享。我在拍摄课程的时候，我会尽可能显得专业理智，我不想透露任何个人的情感。但是我也觉得我不是一个机器，对吗？对，我们每个人都不是机器。我们每个人都不是机器人，也会有情感，所以我不用担心把我内心脆弱的部分，或者就是很贴近我真实的我的那一部分和大家分享。我已经做好了思想准备，我已经做好了思想准备，所以才决定拍这个视频跟大家。我不想总是和你保持一个很远的距离，我是老师，你是学生，不是这样的，我们都是人，只是我恰巧擅长教授语言，我恰巧中文是我的母语，那我恰巧又擅长做这件事情，那我就会在这件事情上和大家分享我能够分享的东西，创造我能够创造的价值。但是当然在专业之外，我不希望大家觉得我就是上课时的那个我，那不是真实的我，我也会有生气、愤怒，很尴尬，很脆弱，就像现在你看到的我一样，非常非常脆弱，就是忍不住会哭。但同时我的性格里面还有一面就是
非常的理性，也非常的倔强。我从来没有这么认真的思考过，怎么样和自己亲近的人道别。我认为生命是一个人非常非常宝贵的事情，可能当我们失去的时候，才会觉得它是那么重要。但同时我也觉得一个人是自由的，如果到了某一刻他不得不离开，我一定会放手，而且让他安安心心的放手，不是特别悲伤的，不是特别脆弱的，觉得世界要坍塌了，不是的，世界依旧会进行，但是我会好好的把他送走。说实话，我不知道我的奶奶会昏迷多久，我也不希望她一直就这样昏迷下去，因为她躺在床上，有可能她的身体不能动，她不能说话，但是她的意识，她的脑子里的意识是清楚的。我不希望她受任何的痛苦，所以我希望她能够少受一点罪，少受点痛苦的，安详的离开这个世界。这是我最大的愿望。那还有什么呢？其实我也很担心，由于他在昏迷之前一直问我为什么不回去，我担心他现在还在昏迷的状态的一个原因是因为我没有回去，我担心他为了等我，所以一直处于昏迷的状态。所以现在有几种可能，他现在昏迷自己不知道该怎么办，他能够听到所有人说话，那我就要回去跟他说话。我能待1个月，所以我会跟他说话说1个月，每天去跟他说话，这是我要做的事情。第二个情况呢，第二种可能性就是，有可能他会突然的离开，那我觉得还是要陪伴家人度过这个非常艰难的时光。我相信我的孩子也会在这1个月里面迅速的成长，他们可能会突然意识到，原来妈妈不会永远陪在他们身边，他们也要长大。所以我相信这是一个生命的循环。